开玩笑，他吃不完，这里一大堆他都可以吃了一顿。他喜欢的东西什么都帮你干掉，很暴露。他是很暴露。那么多菜怎么吃完？很多朋友问，泰国的榴莲是不是很便宜呀、啊？这便宜是便宜，也看什么地方吧。最大的这个，你看这种当地人逛的地方，它就便宜。很多游客区啊，价格就都炒太高了，有些地方还高得很离谱。今天买了这些，嘿嘿，买了一点虾来冬阴功炒饭，还有这个小朋友的晚餐，哎呦，晚餐生腌，嘿嘿，真的是吃不腻的。还有这个也是吃不腻的，干嘛？哦，有你的，有你的晚餐。哎呦，还有金不换哦，今天吃的有点少哎，尝一下。嗯，还是一样那么好吃。嗯，今天买的200块。嗯，小小个。还有金不换，这个外面这个太老了啊，太老了。